你搁这瞅啥呢？咋吃羊蝎子？走起啊！这羊蝎子呀，是整个的羊，剃完了肉，剩下那个脊椎骨，稍微带点零星的肉，远看呢像蝎子。有些老字号觉得这个蝎子有点可怕，这就给它改成了羊字旁的蝎。这羊蝎子分脖头、飞机翅、羊尾尖，这脖头肉多，飞机翅是贴骨肉，香，羊尾尖是活肉，它嫩。吃完了来上一碗面，就着这羊汤这么一吃，嘿，香。